爱情就是互相这个爱护照顾到老啊。也有时候就是有些小矛盾不讲话呀，过上那么一两天呀，完慢慢就缓解了，就没啥事了。从我们两个结婚以后哈，我们也没有吵过架，也没有搞过气，我们也是和和睦睦那是过了现在。这眼看要一生了，这都晚了。可是我这对着今天这种幸福，对着这种，我说不出来，我说一生真可怜，我才会几个，我想不到呀，我太高兴了。房子没有，你搁那个烧着那个黄山头盖一个小房，一个小锅，一个小缸，两双筷子，这就结婚了。哎呀，我告诉你，我要跟他说出他的优点来呀，我都说不完。哎呀，他太要强，工作要强，家里边爱干活，就连裁缝他都给我学了。